看一下中华队是后攻球队所排出的先发打击顺序，第一棒的是中外手曾胜安，二棒的只是左外手吴正义，三棒是游击手吴正立，四棒的是三垒手张兆宏，五棒是捕手谢成威，六棒的是一垒手朱宏晃，第七棒是右外手林厚记，八棒的则是 DH 邱宇恒，第九棒的则是谢乔恩。那么这是中华队的所排出来的先发打序。那巴基斯坦呢是由这个背号44号的蒙希呢来担任先发，搭配捕手呢则是 Abbas， 一垒手呢 Lazik， 二垒手呢 Junai， 三垒手是 Ayub Mohammed， 游击手呢是 Fayaz Mohammed。 那三名外手方面呢，这个左外野手是 Muzmir， 那右外手呢则是 Sabah， 那中外手呢则是 Sadiq Mohammed。 那么这是这个球出棒打直的在左半边的飞球，结果落地是那一支安打，这个球位置落点非常的巧妙，而且看起来有机会上三垒，现在上到二垒之后呢继续冲三垒，这个球做回传之后呢已经是来不及了。在一出局的情况下呢，第二棒的胡正义呢是敲出一支三垒安，这主要是比赛的经验要多。右半边方向的飞球，结果这个球打成欧巴了，新的一支安打，现在往后卫跑者追的前卫跑者，现在要再冲本垒，这个球做回传之后来不及了。这个球出棒左半边在界内，结果是那一支深远的安打，跑者回到本垒得分。那么打者的部分呢，先绕过一垒之后呢轻松的上到二垒，球员的这支安打带有一个打点。这个球出棒在三垒方向，三垒手接球之后呢传往一垒，这一棒把球打成了在中间方向，中外手往后退，哎呀没接到。跑者现在绕过二垒之后呢，现在要继续冲三垒。这原本应该是还好没有弹出去。九棒的谢乔恩，这一棒右半边打得蛮扎实的，右外手也没办法捞到，这时候形成一支安打了。跑者现在绕过三垒之后呢，现在看起来冲本垒没有问题。就这是一支三垒安打，带有一个打点。哎呦，就这个球挥棒落空，遭到了三振，结束了在五局上半，巴基斯坦队的进攻，同时也结束了这场比赛。